大家好，我学长，欢迎来到咖啡充足攻略。今天跟大家聊什么呢？就是前阵子学长在 FB 上面 PO 了一个关于给水一些错误示范的一个图片嘛。我原本只是想跟大家聊聊说，你是不是有中这些硬伤啊，导致于你的充足不太正常。没想到反应非常的剧烈，然后大家都想要问我说，到底怎么解这些问题呀？那学长觉得那既然大家都这么有兴趣，也刚好是大家都常常犯的错误，我就来特别把它拿出来跟大家聊一聊。我那天照片呢，总共有六项哦。那我今天先讲前面三项。那我们如果大家对后面三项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留言来催一下学长更新，或者是提出更多的问题。好，那示范部分呢会分两个部分，第一部分我会先冲一个错误的画面。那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是哪里出了问题？然后接下来呢，学长就会来解答，并且告诉大家说他正确的冲法是什么。总共会分为三个部分。OK， 那我们就准备开始第一个画面。OK， 那我们来看第一个画面哦，可以看到主要问题在于是说。我们在闷蒸的时候呢，常常会发生一个状况，就是我的给水呢，我给的绕圈的时候绕得太快了，太急着往外面绕了。那不要忘记哦，手冲壶其实它是有个惯性的，就我在绕圈的时候呢，绕到离你的手比较远的对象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以身体来说是你的左前方的位置的情况之下的水，一般来说会变得比较大。那比较靠你右手右下方的部分，比较靠你的手的那个位置呢？它一般来说水呢是会变得比较小 ，OK 哈，所以我在绕圈的时候呢，如果我没有特别去控制我这个给水的惯性，会形成了左上方它的水比较偏多，右下方它的水偏小的这样的状况，会导致你的闷蒸其实吃水呢是不正常的 ，OK， 所以可以看到影片之中呢，我的右下方呢它的给水明显吃的不太够，所以在膨胀的情况之下呢，它就会觉得比较。偏干一点点，然后粉呢颜色是没有真正吃到水的颜色，所以导致你闷蒸失败，而到后半段你的粉层的萃取的速度呢会有点不正常，喝起来就会比较杂一点，主线会不鲜明。那正确闷蒸呢，正中间的给水当然要多之外呢，我给水的速度不要太快，尽量控制我的给水的水柱大小，让我的偏外侧跟偏里侧呢它的吃水是差不多的，这样的闷蒸才比较容易成功而均匀哦。那第二个画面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哦，我是使用推粉法哦，这个大家蛮常使用的手法。初学者呢比较容易犯的一个问题就是，我一直不敢往我的滤杯的外侧推哦，会导致于说我一直在粉层的比较中段的哦，中圈的部分一直不断的绕圈哦。那如果我们可以把粉层分为内圈、中圈跟外圈哦，那正常来说，我的推粉法呢还是要慢慢的从内圈往中圈，最后再往外圈绕。在影片之中可以看到，我从内圈推到中圈以后呢，我就不太愿意往外推了，会导致于你的粉呢一直没办法很均匀的推到你的杯壁上面。那这样子对于做推粉法来说不算特别成功，因为流速会比较慢，你的酸质会不够清亮，所以就有点可惜。那这正确的方式应该是什么呢？就是不要害怕，就从正中间顺顺的一圈一圈的从内圈、中圈、外圈推到最外围 的部分。OK， 那如果到最外围的部分呢，你发觉说，我的水量还没有到，譬如说我要到180，但是我还没有到，我可以再往回推，没有关系哦，不会影响推粉法的成功率。但是不要忘记，还是尽量说，我们还是要把粉推到最外侧，顺顺的从内圈、中圈、外圈推上去，你的粉层呢就会漂亮的分布在你的杯壁上面了。
那第三个比较常出现状况就是，哎、欸，当我推完粉或者是说我一次断水完以后，我的粉尘挂在我的 baby 上面，我不敢去处理，所以我只敢在我的粉尘的下半段去做萃取哈。这样子基本上其实也不是说一定有错误，但是呢，如果你希望说我可以萃取更多一点的粉，让每个粉都有吃到水的话，是可以适度的把水绕到我的粉尘的最外围的，甚至于把这个粉冲到滤杯的正中间也是没有太大问题的。所以可以看到哈。我们正确的做法其实重点在是说正中间的水一定要比较多，哦，就正中间我必须吃到一定的水量，有一点淹水以后呢，这时候呢，我再把我的给水绕到最外侧，然后让我的粉尘吃到水，或者是让它冲下来，这样子的情况之下呢，其实并不会让你塞住，因为呢，你正中间已经吃饱水了。但如果你正中间没有吃饱水呢，你就往外绕的话，确实会形成大家比较紧张，就是会容易比较淹水的状况。OK， 所以你可以看徐亮的示范哈，我在正中间给完水以后呢，我就顺的往最外围绕。那其实呢，我已经超过我的最高的粉层了。那其实往上冲完以后呢，它也不太会有淹水的问题，所以大家是不用太担心的。但是徐亮还是最后可以补充一点哈，就是关于是如果你最后呢是需要断水两次的，比如说我假设后面120cc， 我想要断60/60各60cc两次的话，第一个60呢，我确实不建议你呢把粉尘推掉，因为呢你把它推掉的话，最后一个60呢确实比较容易淹水的哈。那这是第二个注意事项，就是你要把最后的粉尘推下去，或是让它吃到水没有问题，但是建议呢是在最后一次给水的时候呢，一口气让它吃水，让它推下去，基本上就不会有淹水的问题了。好，那以上三个问题呢，各位有中标吗？对你来说呢，这些问题其实都可能是一种你想法上面，要冲之前先说服自己 ，OK， 我要往粉要推到很最外侧，或者说我闷蒸的时候呢，我不要太着急，这些想法先建立好以后呢，你再去冲，基本上呢，你就可以把它冲好，不会有犯这些错误了。那我们今天的三个新手常犯的错误呢，那就说到这边为止。如果各位还想看后半段的三个的话，可以留个言来催更一下哈。那我们今天的开发商的攻略就到这边为止喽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